女人拖着斧头，猛地推开房门，径直走向床边，然后狠狠地朝着床上的人砸去。床上的老人发出痛苦的叫声，但他并没有停下的意思，直至老太婆没了呼吸才停下手来。这时屋外的男人闻讯赶来，结果被女人同样砍倒。而女人杀死的2个人，一个是婆婆，一个是丈夫。究竟是什么深仇大恨，能让一个弱女子下此毒手？这件事还要从几年前说起。女孩叫小雅，是城里一流大学毕业的高材生，有着无限光明的未来。可就在不久前，她认识了一个男网友，二人聊得很是投机。小雅坐上了去县城的汽车，满怀期待地去奔现，幻想着能够收获一份完美的爱情。可她怎么也不会想到，这将是一趟有去无回的旅途。很快汽车到站了，小雅站在原地等待男神的出现，可男的没等来，却等来一个女人，而这个女人就是和她聊了半年的男网友。这不是坑人的吗？小雅非常的失望，可是在女人的花言巧语下，小雅还是同意和她吃顿饭。他们一边喝酒一边聊天。我们俩做不成情人，我们俩可以做中国好闺蜜吗？渐渐的，小雅放松了警惕，和女人开怀畅饮，很快就喝到不省人事。当她再次醒来的时候，发现自己已经躺在了一个破旧的小房里，眼前还坐着一个陌生的男人。小雅瞬间从迷糊中惊醒，急忙蜷缩到墙角问他是谁。不料男人开口说我是你男人。小雅已经彻底懵了，怎么睡了一觉就成了别人的媳妇了？男人叫阿狗，这里是他家，是他花3000元从女人手里将小雅买来的。这时小雅才反应了过来，自己不仅被骗了，还被人贩子卖到大山里给人当媳妇儿。小雅想要离开这里，刚准备起身去，发现自己的衣服不见了。原来为了防止她逃跑，卖家才给阿狗出此下策。小雅跪下求阿狗放了自己，可在这个偏僻的小山村里，能娶一个媳妇儿太难了，更别说是娶一个大学生了。阿狗还指望着她传宗接代，所以怎么可能放她走？只留下一碗水便匆匆离开。而小雅的噩梦才刚刚开始。不知睡了多久，小雅再次从睡梦中醒来，她在窗口无助地朝外面呼喊救命，可不论她怎么喊叫，都没有人来回应她。直到晚上，狗娘才给小雅送来了饭。想着同为女人，自己的心情狗娘应该能体会，不料她比阿狗还狗，好不容易给儿子买个媳妇来续香火，怎么可能放他走？不论小雅怎么求他都无济于事，反倒是让他从了自己的儿子。说着阿狗就走了进来，看着床上的小雅，心里的欲火瞬间上头，就像疯狗一般扑了上去，不料遭到小雅的极力反抗，慌乱中还咬了阿狗一口。愤怒的阿狗直接给了小雅一巴掌，这让阿狗瞬间没了兴趣，然后起身离开。就这样几天过去，小雅知道想要被放出去是不可能了，所以只能自救。到了晚上，她就拿出勺子，一点一点去撬窗户，就这样日复一日，终于将整个窗户卸了下来。她立马跳窗户逃跑，可脚步声却引来了院里的狗队，不断传来的狗叫声惊醒了阿狗。当他发现小雅不见以后，衣服都没穿就立马追了出去。一个弱女子怎么能跑得过男人？最终还是被阿狗逮了回来。为了防止她再次逃跑，直接将女孩扔进狗圈，还用铁链拴住了她。这时狗娘走了进来，直接抄起木棒就打在了小雅身上，问她以后还敢不敢逃跑了。见女孩不说话，狗娘打得就越用力，再跑，我打他就腿。见女孩没了反抗的情绪，狗娘养的走了进来，二话不说脱去衣服就干起了坏事。这样的日子持续了几个月，小雅的肚子大了起来。又过了几个月，随着医生提出孩子出生了，狗娘二人喜笑颜开，而小雅却连抱孩子的资格都没有。除非小雅认下阿狗是她的男人，狗娘才会让她抱孩子。为了自己的孩子，小雅只能屈服认命。光答应还不够，阿狗为了让女人对他死心塌地，直接拿起烧红的烙铁走向小雅。这个女人像狗一样被拴在圈里，就在这样的环境里，她生下了孩子。男人害怕她逃跑，直接拿起烧红的烙铁在她脸上留下永久烙印。有了孩子的羁绊，小雅彻底断绝了逃跑的念头。她换上粗布麻衣，开始照顾孩子，干起了农活。可来时的她早已判若两人，完完全全被这里的生活同化。小雅本想着就这样过完一生，可天有不测风云。这天孩子在院子里玩耍，就在转头瞬间，孩子掉进了井里。孩子的死又一次改变了小雅的命运，她的精神变得恍惚，看见谁家的孩子都像自己的儿子。为了弥补孩子的缺失，夜里她竟然主动要跟阿狗亲热，可努力了好久都没有结果。二人便来到县城医院检查，医生告诉小雅，因为第一胎生养时候环境太恶劣，导致子宫病变，恐怕以后都不能再生育了。知道这个消息后，狗娘二人再次找到当初那个人贩子，想再给阿狗续一房，可现在的价格高得离谱，狗娘根本就拿不出那么多钱，所以女人翻脸不认人，直接走人。狗娘二人一筹莫展。这时小雅突然跑了出来，阿狗要是跟别的女人生了孩子，我可不可以当孩子的娘啊？小雅这是要干什么？狗娘听后当然是同意了，没想到小雅用了当初骗她来的方式，骗来了一个女孩。女孩像极了以前的小雅，对陌生人毫无防备，几句话就跟小雅来到家里，被提前藏好的阿狗一棒敲晕过去。再次醒来时，女孩已经被铁链锁起。为了尽快完成生孩子计划，女孩很快就被阿狗欺负了，而小雅则是躲在门外，
听着大学生撕心裂肺的求救声，没有丝毫怜悯，他已经彻底变成了第二个狗粮。没想到这个女孩生性刚烈，被欺负后直接割腕自杀。出事后，阿狗直接将尸体埋在了后山。自此以后，小雅总是噩梦缠身，精神变得更加恍惚，经常会梦到女孩来找她，甚至向她索命。再加上思念儿子的双重折磨下，小雅的精神彻底崩溃了，梦境和现实交织纵横，她已经分不清到底是梦境还是现实。在这种极端压抑的情况下，小雅终于清醒了过来。她提起斧头冲进狗粮的房间，二话不说就砍了上去。尽管对方早已经断气，但他仍旧没有停手。之后阿狗闻声赶来，结果也被小雅砍倒。电影到这就结束了。一段美好的网恋让女孩走进深渊，改变了她原本美好的一生。小伙伴们，网恋有风险，非线需谨慎。看完后，你们还敢网恋吗？